哎，来来来，哎呀，都来了，好，来来来。 恭喜恭喜恭喜年幼！恭喜大王，满天喜迎，大家发福啊！笑脸盈盈，大家喜出迎春呐！哈哈哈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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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哈
刀子磨利了没有？今年的牛羊牲口就交给你来处理了啊！我不要，你不要。来，不要看我，我儿子还在这里。为什么没有一个年可以让我好好休息休息？哎，这个木兰呢？木兰，哎对，木莲，木兰呢？还不是老样子，跟少杰躲在房里，怎么样都不肯出来。哎，这孩子为什么要这样折磨自己呢？午餐送进去了没有？早午餐都送了，哎，可是吃不吃我可不敢保证哦。啊，少杰。少杰，木兰呢？午餐吃了吗？他说他吃不下。哎呀，还是放不下官府啊！就是。哎呀，爹，你哪壶不开提哪壶啊？你现在只要提到官府两个字，他们的眼泪就掉不停。哎呀，不得了了！又来了，又来了，怎么又来了？那是军队呀，又来了，军队又来了，怎么回事？将军，木兰家到了。小琴，看。娘，娘，哎呀，娘，哎呀，这不是花伯母，这不是简大将军吗？请问木南住这儿吗？他跟我说他和你们一块儿住。真的啊，那就是了。将军呐，里边请坐，给您沏壶好茶。花伯母不用麻烦了。嗨，将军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。是花木莲，花是热情奔放的花木来。哦，将军您好，少杰向您请安。少杰，蒋少杰，是，你是蒋冠府的小妹子吧？啊，完了。没事没事。此行的目的，一来是看望木南。再来是带来皇上赏赐给冠府为国捐躯的奖赏。哇！哎呀，多谢将军呐！谢谢将军，谢谢。好，乖。花伯父，哎，可否请木南出来一见？这个嘛，实在是有点不大方便。我只想见他一面。军队马上就要启程了，突厥又在北方集结，随时都有可能再度侵犯我国。怎么？该不会又要把我们木南给带走了吧？什么？这次我可以去了吧？熊熊，不要乱讲话。将军，不如这样子吧，今天晚上是除夕，不如就由我来烧一桌好菜，让你们带在路上吃，好不好？不用麻烦了。不麻烦，不麻烦。花伯父、花伯母，真的不用麻烦了，我只想见木南一面，如果方便的话。我不方便。将军。来，木南拜见将军。木南，木南，小琪，木莲，我不是叫你把那套衣服给烧了吗？你，木南，身体好些了吗？观世音保佑，好的差不多了。看到你健健康康的，我就放心了。这是你走的时候忘记带的，我特别帮你送过来的。多谢将军。我们要启程了。你保重吧。娘，将军，请容许木南随行。你说什么？好耶！请将军容许木南重回军营，再战突厥，保家为民。阿姐，冷兰，不准你去，伤都还没有养好。不要逼我提到蒋冠府。我是不会让你去的。啊，将军，你把我给弄糊涂了。你也把我们给弄糊涂了。
其实我早都知道了。在你受伤被送回军营的时候，军医就告诉我了。被看过了。可是你却一直没说。说了你就犯了欺君之罪。木兰，向将军请安。原来木兰是正妹，怎么从没被识破？傻傻被唬这么久，当初怎么没下手？难怪有好姐妹的 feel。这就是为什么你从来都不对。这就是为什么你几乎都不对。这就是为什么你根本从来都不对。这就是为什么你都要对。他们到底在说什么？对，对。哦，好吧，对对。所以将军到底爱谁？爱男生，爱女生，爱木兰。我心碎。哎呀！木兰，我想了很久，你愿意和我在一起吗？将军，你喜欢的是木兰还是木兰呢？在你还是木兰的时候，我就已经喜欢你了。但是，你爱的到底是木兰还是木兰呢？只要是爱，管他是木兰还是木兰，不是吗？好，将军，我想你喜欢的应该还是木兰吧。啊，木兰跟木兰还不是同一个人？哎，你这孩子有什么问题呀？对呀，而且你看人家将军，哦，人超好的，长得又那么帅，当然要嫁。嫁？哎，你不嫁那我要嫁喽。哎，娘啊，不是所有的女孩子都想要像你跟其他大婶一样待在这里过生活，躺着也中枪。所以这就是你选择再度从军？难道你忘了冠府就是因为这样才永远回不来的吗？如果不是冠府，我们所有的人都不可能在这里平安过年。木兰啊，爹，女儿心意已决，听说女儿不孝，将军，如果您不介意的话，我想在离开这里之前再去放一次风筝。木兰，木兰，木，死老头，你刚才干嘛不讲话？木莲、花熊，还有其他你们所有的人，去把我的木兰找回来。华伯父，真的很抱歉，我没想到会弄成这个样子。将军，我就把木兰交给您了，请您多多的照顾她。将军，兰兰是一个很好的女孩，我哥已经没有机会了，但是您还有。放心吧，我会平安把她带回来的。